危险的状态。前面你要告诉他前面的这个，因为问题是你要说的明白啊，要不然就叫蔡继伦给你批一下。对呀，叫他批一下，前面给日本人专业一点嘛，是吧？批的这四个字，好看吗？那你这些呢？证件也有啊，这个也用，一样用的证件啊。哦，这个，但是这个就变成了这样子哦，打横，一样的吗？打横一排。这个四个，四个。那叫他改一下咯，把这个改来这里，嗯。然后这边四颗，这边四颗，然后旋钮放要在不然这就全部在前面。旋钮吗？八颗。可能两边会好看一点，就没有这个了。他肯定知道没有这个了，他本来。